神真伟大，歌颂你。真的祝福你。昨天刚好在电视上面的那个公共电视，它有一个节目，就叫做《前进非洲》。他们就提到说，他们最近在非洲的一个沙漠的底下，他们发现了一个非常古老的一个地下湖。在那个地下湖里面，因为它是一个绝对的黑暗，所以他们发现了一个从来没有过的一种人没有发现过的鲶鱼。这个鲶鱼呢，因为整个的环境的黑暗，他们的眼睛就退化，以至于他们成为所有的鲶鱼当中唯一的看不见的鲶鱼。他们虽然是看不见，可是这个鲶鱼却有所有的鲶鱼没有的那个金黄色的漂亮的那个颜色。当他们在介绍这样的一个金色的一个鲶鱼的时候，我就想到，你知道这个上帝常常是一个很奇妙的上帝。上帝常常为那一些人看来好像是特别有缺乏的，上帝虽然去给他一个，经常说他给他一个加倍的荣耀。刚才我在听我们的这些同工们在唱奇异恩典的时候，我心里面就觉得很感恩，想到这首诗歌曾经祝福了许多的人，用他们的歌声再次祝福许多的人。因为上帝给我们的生命当中有一个奇异的恩典。那个恩典就是上帝能够为我们在旷野开道路，在沙漠开江河。上帝能够为你的人生，在你以为最艰难的时刻，能够为你开一条路，是你自己没有想到的。中国人很聪明，中国人发明了一句话叫做"天无绝人之路"，但是中国人不知道在那个天的下面还有一个字，那个天的下面还有一个字，就叫做爸，父亲。在天父的爱里面没有绝人之路。因为神就是爱，上帝来到我们的生命里面，他不止爱我们，不止神就是爱，上帝也告诉我们，神就是光，他要带领我们走出一切的黑暗。好不好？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周报的里面的那一节经文，这是我今天特别要跟大家分享的一节的经文，在约翰福音的第8章第12节，我们直接来读我们周报里面的这一节经文，谢谢。让我们一起来读来。耶稣又对众人说："我是世界的光，跟从我的就不在黑暗里走，必要得着生命的光。"好，我们再读一次来。耶稣又对众人说："我是世界的光，跟从我的就不在黑暗里走，必要得着生命的光。"当耶稣在讲这段话之前，发生了一件很特别的事情。因为那时候耶稣正在跟大家在一起，在跟他分享上帝的祝福的时候，突然之间，有一群男人抓了一个正在跟人家发生不对的关系的，正在一个行淫的妇人抓来到耶稣面前，然后那一群人呢就气冲冲的说："他说，老师，你说我们应该把这个女人怎么样？这个坏女人她正在做不对的事情，这个照着摩西的律法，我们应该把这个女人拿石头把她丢死。"当那一群人正觉得他们自己就是一个正义的化身，准备要拿石头来打死这个淫乱的妇人的时候，耶稣跟他们讲了一句话。耶稣说："你们当中谁是没有犯过罪的，谁就可以先拿石头打他。"耶稣说："我们当中谁是没有犯过罪的，谁就可以先拿石头打这个淫乱的女人。"实际上告诉我们，当耶稣讲完这话之后，他们当中从老的到小的，一个一个的就离开了。在上帝的面前，谁能够说自己的生命是一个圣洁无瑕的？谁能够说自己的生命是没有黑暗的？当耶稣说我是世界的光，跟从我的人就不在黑暗里走，要得到生命的光。耶稣要给我们的那个光，不只是让我们看不见的人眼睛可以看得见。耶稣曾经为许多看不见的弟兄姐妹祷告，让我们的眼睛可以看见。但是更大的，当耶稣在这里提到，耶稣渴望带领我们的走出的，不只是眼睛的黑暗，耶稣带领我们更多的是要走出心中的黑暗。
今天早上当我要去开车去接喜宴的时候，我就开车经过我们的那个头信溪旁边的那个快速道路。今天早晨的天气真的很漂亮，所以当开在那个头信溪旁边的时候呢，看到整个的新竹，看到整个真的还有看到整个的那个中央山脉，就觉得很漂亮。我就想说，主啊，这么美，可是我们的弟兄们却不能看见。上帝就在我的心中提醒我说：对呀，你有眼睛，你可以看到很多我们的弟兄姐妹他们所看不见的。但是你想想看，如果我们有另外一个眼睛，那个眼睛叫做从上帝而来的眼睛，那个叫做心灵的眼睛。他说，那个眼睛就能够带给你看到一个更美的是上帝的爱、上帝的祝福跟上帝的同在。圣经告诉我们，当我们生命里面我们犯罪的时候，我们就好像我们心灵的眼睛瞎了一样，我们看不见上帝的爱，我们不知道我们的生命可以活在一个圣洁的光明的当中。但是感谢主，当那一天，当那许多人一个一个离开的时候，耶稣对那个女人说：孩子，回家去吧，我也不定你的罪，不要再犯罪了。耶稣告诉我们，他来到我们的生命当中，他为我们做2件最奇妙的事情。第一个，他要记得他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所流的宝血，把我们心中一切的污秽完全的洗干净。没有人能够除去我们心中的污秽，没有人能够使我们心能够明亮过来。但是耶稣说，当我们愿意打开我们的心，让耶稣进到我们生命里面的时候，耶稣能够把你心中一切的黑暗完全的除去。没有人做得到，但耶稣能够做得到。那个郑弟兄、信圣兄刚才在这里分享到，他的生命原本也是一个在黑暗当中的人。上帝借着伊甸的了解祝福了他的生命，让他的生命开始在伊甸当中越来越经历到上帝的祝福、上帝的爱，使他现在的一生成为一个祝福许多人的人。我的生命也是这样，我自己的生命原本也是一个喝酒、抽烟、打麻将的人。我从来没有想到我的生命有一天会变成一个传道人。我就看见到上帝自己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做这样的奇妙祝福的工作。我就想到耶稣提到的那个光。为什么要用光特别来形容呢？他说，第一个，因为光会给你生命带来温暖。圣经里面有一句话最重要的就是神爱世人，耶稣爱你。不管在你的生命当中你曾经做过任何的事情，耶稣说他爱你，他愿意在你的生命里面带给你有一个全新的开始。所以在圣经里面有一句话是我自己非常喜欢的，他是这么说的，他说，若有人在基督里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旧事一过，都变成新的。昨天我们在这里，我们为我们的年轻人办一个特别的活动——神机营。在这个神机营的当中呢，其实就是我们大人的，我们把它叫做全人医治退休会。在这样的一个神机营的里面，我们帮助我们每一个年轻人，把我们生命当中许多不讨神喜悦的，我们把它勾出来。我们有一张问卷调查，我们把它勾出来，奉主名，我们把它都烧毁掉。我们奉主名宣告，借着耶稣基督一切的生命的黑暗都要出去。当我看见我带着这些年轻人站在一起祷告说，主耶稣，借着你的宝血把我们生命当中一切都出去的时候，我看见他们的生命开始要被神的爱得着。即使是在我们年轻的岁月，我们的生命也有过许多的隐藏污秽，但是感谢主，我们可以用肥皂把手洗干净，我们可以用洗衣机把衣服洗干净，但是没有人能够把自己的心洗干净。但是借着耶稣的爱，借着耶稣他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所流的宝血，耶稣说他可以洁净我们的心，赦免我们一切的罪，使我们的生命能够重新活在他的爱里面。阿们。这就是耶稣要给你生命的祝福，他要给你一个全新的生命，然后他要打开你心灵的眼睛，他要开始让你看见到上帝的爱、上帝的祝福与你同在。当上帝的眼睛在你的心中为你来打开的时候，你会开始看见什么？你会开始看见上帝与你同在，你会开始看见在你的生命的每一天、每一时刻，上帝的手会带领你走一生的道路。我记得当我自己刚开始信耶稣的时候，我经历到一件很奇妙的事情。那时候我刚好在当兵，生病住医院，很好玩哦。那时候整个人就是解黑便，然后整个人脸色苍白，然后后来就要去看医生，从来没有过的经验。那时候信耶稣大概1年多，
就在祷告的时候，整个人就觉得蛮虚弱的时候，突然间心里面有一个声音，就跟你说：“孩子，这一次你会住院。”然后说完了，他说：“但是你不要担心，我跟你在一起。”我就想，怎么会奇妙？我还印象很深刻，那是民国70年的12月31号。为什么记得那么清楚呢？因为隔一天就是1月1号，医生放3天假，所以医院里面都没有医生。所以我记得那一天当我去看医生的时候，医生跟我讲说：“你这个大概8成不是12指肠胃癌呢，就是胃溃疡，你要立刻住院。”心里面一点没有害怕，因为上帝已经在我的里面告诉我了。然后等到住到医院去之后呢，紧接着3天都没有医生。然后可是你就心里面有一种很大的平安，然后弟兄姐妹，包括牧师、弟兄姐妹来看你，然后就充满着那种爱、平安跟喜乐。然后同病房里面有6个病人，因为那个阿兵哥嘛，所以一个病房有6间病床嘛。其他的5个就问我说：“你们家住花莲是吗？”我那时候在花莲当兵，我说：“你们家住花莲吗？”我说：“没有啊。”他说：“那你们家的亲戚都在花莲吗？”我说：“也没有啊。”他说：“那奇怪呢，你跟我一样都在花莲当兵，怎么你那么多的亲戚朋友来看你？”我说：“那个不是我的亲戚朋友，但那个是我的一家人，因为那个都是我教会的弟兄姐妹。”阿们。啊，所以他们就觉得说：“哦，原来信耶稣有那么多的一家人来看你哦。”然后礼拜天的时候，我就跟护士请假，我说我要去教会要去做礼拜。我们那个病房里面的其他人跟我说：“我们都要请假，跟你一起去做礼拜。”他就真的感觉到那种温暖，那种爱。上帝就让我在那个病房的里面，然后就在那里服侍他们。然后更好玩的事情，然后慢慢因为你知道那个12指肠胃癌的人，病人就除了吃药以外没有什么事情，所以就在医院里面帮着那个护士推病床这样。人家以为我是当医护兵的，来推病床。然后更好玩的事情是，过了2个礼拜之后呢，那个医生说：“如果没有什么事情呢，就可以准备要出院了。”他说：“不过我们就等最后一个报告。”你知道我那时候我说：“主啊，我说好不容易跟这些好朋友都建立了关系，我说现在出院了实在是太可惜了。”我就跟上帝做了一个很奇的祷告，我说：“主，让我再住一点时间吧。”可没有病人怎么能住呢？很好玩的，隔一天发生了一件很好玩的事情。那个医生来，医生说：“你都没有问题的，不过我们看了你的那个报告呢，这个我们发觉到在你的那个肠子那边呢，有多了一段出来的，那我们觉得怪怪的，我们要稍微再检查一下，所以你稍微再留下来一下。”所以我又留了2个礼拜，然后那2个礼拜我就学习为我身边的那些病人们为他们祝福祷告，我就真的经历到，我说主啊，原来生命也这么棒，原来生命也有上帝的祝福。然后等到后来，那个我部队的老板跟我讲说：“你再过来，我修理你了。”我说：“是。”我说：“主啊，该回去了。”然后隔一天，那个医官就拿来说：“我们决定了，我们发现到你那个多出来的那一节肠子是天生的，所以无所谓，这个你可以回家了。”我就真的经历到那个，当你有神与你同在的时候，你经历到那种神使万事互相效力，叫爱神的人得益处。因为神就是那光，神就是那生命的引导，他就带领你走在你生命的每一步路的道路上面，让你的生命里面知道你真的不是孤单的，有神的爱与你同在。所以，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今天我们坐在这里不是偶然的。我超级喜欢刚才我们唱的那首诗歌《眼光》，你知道那个眼光告诉我们，他说你的心里要有眼光。要有从上帝来的眼光，那个眼光是一种心灵的眼光，是一个信心的眼光，让你看见在你的生命当中，神与你同在。你我的生命不要再握在自己的手中，握在自己的手中是让形容我们那个心中的眼睛看不见的时候，我们好像盲目。你的眼光再远，你不晓得里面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。但是当你有耶稣与你同在的时候，当你真的愿意打开你的心，让耶稣来到你的生命里面，洗净你生命里面一切的污秽，打开你心灵的眼睛，给你一个生命的一个新的方向的时候，你会看见到，你会有一个新的人生的道路。不要再活在自己过去的那个软弱的当中，在耶稣里面，你可以成为一个新造的人，让上帝的爱带领你走一生最美的道路。阿们。最后，我们来唱那首诗歌《眼光》，然后我们一起来祷告，让神来带领。你有多美，星星还在夜里闪亮，不管夜有多长。早已在那头盼望。
你的心看见希望，你的心里要有眼光，哦，你的心里要有眼光。让我们每一个人把你的眼睛轻轻的闭起来。在你的一生当中，许多时候我们会感觉到孤单，会感觉到软弱，会对未来有惧怕。我们希望有人能够陪伴我们，但却不知道到底有谁能够真正陪伴我们走一生的道路。父母曾经陪伴过我们，身边的伴侣曾经陪伴过我们，儿女曾经陪伴过我们。但真正能够陪伴我们的，其实是主耶稣，因为只有他能够陪伴我们从今天一直到永远。他愿意在我们的心中引导我们，他愿意用他的爱，将你生命当中过往一切的软弱、一切的污秽完全的洗干净。他愿意让你的人生有一个全新的开始。耶稣说，他要为我们打开一个心灵的眼睛，使我们能够看见每一天耶稣的爱与你同在。你愿意得到这一份祝福吗？你愿意让耶稣做你生命的主，带领你走一生的道路吗？你愿意你的人生不再孤单，不再黑暗，也不再被那许多你所不喜欢的罪所捆绑吗？今天就是一个全新的开始。当你愿意打开你的心，接受耶稣做你生命救主，就在这一刻，你会经历到耶稣会与你同在，他会带领你走一生的道路。如果你从来没有邀请耶稣做你生命的救主，我邀请你这个时候打开你的心，接受耶稣做你生命的救主。如果你愿意，好不好？这时候把你的手轻轻的举起来，让我带领你做一个祷告。感谢主，感谢主。你的这个举手是向着上帝来举手，让神的爱与你同在。好不好？我邀请我们每一个举手的弟兄姐妹，这时候从你的位置上，你站立起来，我们一起来做一个祷告。你站立在神的面前，从你的位置上站立起来。谢谢，感谢主。还有没有其他的弟兄姐妹，你愿意接受耶稣做你生命救主的？从你的位置上站立起来，感谢主。还有没有弟兄姐妹，你愿意接受主的爱，让耶稣带领你走一生道路？你可以从你的位置上站立起来，我带领你做一个祷告。我祷告一句，你跟着我祷告一句，让我们一同来领受这一份祝福，好吗？亲爱的主耶稣，我相信你爱我，我愿意打开我的心，邀请耶稣进到我的心中，做我生命的救主。用你在十字架上为我所流的宝血，把我心中一切的过犯完全的洗干净。主耶稣，从今天开始，我要成为上帝的孩子，有上帝的祝福永远与我同在，因为我相信你会带领我，你会陪伴我，从今天一直到永远。这样祷告，靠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好，我为我们在地的每位弟兄姊妹鼓励鼓励。好，先不要坐下来，先不要坐下来，我们要送给你特别的礼物。因为当你接受耶稣做你生命的救主的时候，就从今天开始，你成为上帝的孩子。我要问我们每个在地的弟兄姐妹，当你打开你的心，接受耶稣到你心里面做你生命救主，耶稣现在会在你哪里？会不会离开你？阿门！我跟你保证，他永远不会离开你。不再这样子，上帝的祝福会天天与你同在。就从今天开始，来，我们